在看 TF2 影片时，是不是常发现他们打中敌人的声音或是爆头的击杀音效总是五花八门？大家好，我是梅，今天要教的是如何替换击杀与命中音效。首先，我们要知道击杀音效该放在哪里。打开 Steam 收藏库，找到 TF2， 点击右键管理，浏览本机档案，依序点开 TF 资料夹。然后是 Custom 资料夹。如果你没有改过 TF2 的材质包，这里应该会是空的。直接点右键新增资料夹，取名 Custom Sound。点进去后再新增资料夹，取名 Sound。然后再新增资料夹，取名 UI。点进去，击杀音效跟命中音效就放这里了。知道要放哪里后，接下来要找的是音源。你可以到 GameBanana 网站的 TF2 专区搜寻下载，或是自己剪辑一段喜欢的声音。通常你下载的音档会是 MP3， 但 TF2 只是 WAV 档，不然它会读不到。所以下一步我们要去转档，去 Google 搜寻 MP3 to WAV， 随便找个线上转档工具，把 MP3 丢进来，下载它的 WAV 档。下载好的档案取名小写的 Kill Sound 或 Hit Sound， 看你要用在哪一项。然后放进一开始说的路径，对档案点击右键，看一下它是不是 WAV 档。还有音讯取样率必须是11025、22050或44100赫兹，音讯取样大小通常是16 bit。如果不是这个规格，可能会是杂音或是完全没声音。没意外的话，你成功更改了你的击伤音效。最后打开 TF2 进入进阶设定，确认每次打伤敌人时就播放命中音效，和当攻击将敌人致死时播放最后一集的音效都是开启的。命中音效还有最后一集都是预设。然后重点来了，高低伤害的音效调音都要拉到第5条线的地方，不然声音会变得很扭曲。第5条线是我觉得声音最接近原音的地方。你也可以试试其他位置，以你的喜好为准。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谢谢你的观看，希望有帮助到你。我是梅，我们下次见。